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搁请解说两句啊，和你做参考。解说，解文说理。好朋友，过去人讲人生70才开始，现代人讲台湾已经进入高龄化的社会。唔知甲老有牵连的台湾俗语原来几落句。头一句咱来讲食老才出片，这款皮肤病，少年幼囡仔捌着过。过去人讲安尼体内就有抗体啊哩，结果唔是啦。到食老伊才咧出片，有当时我唔是真正咧讲皮肤病啦，咧讲啥？所以唔知影咧讲吼，到一个会啊，外口面煞咧交爱人，煞咧违背家己的牵手。少年无拍无风流，到食老才犯这个错误，人甲你屁上，讲食老才出片。啊，当然时代变迁，搁种头拄我咧讲，人生70才开始。现代人流行好话，食甲老就爱学甲老，唔通学歹，唔通学跋筊，唔通学风骚，爱学啥？有一句俗语话咧讲，讲食老才学分鼓吹。那传统社会有的时阵讲这句话，是半咧讲口水讲，你食老才学分鼓吹，你要学到当时才会出师。毋过咱嘛知，影即马，搁像头拄我讲呢，食甲老爱学甲老呢。食老才学分鼓吹，毋是为着要登台享受人的扑克声，是为着加体会一款无共款人生的快乐。所以即马人来讲即句话，咱来甲学咯。过去你读别科的，即马互你有机会读一个法律，莫讲考调律师、考调法官嘛。无嘛讲，互你会理解讲，社会若产生纠纷、产生争端的时阵，律法专书你会晓加并两页。安尼有做食老才学分鼓吹，那即马社会爱讲学咯呢。过来第三句，咱来讲做戏做甲老，喙手摕伫手头，这正就是传统戏剧戏台顶咧讲的俗语，咱知啦。那做迄个斗喙手，你像讲关公啦，喙手斗咧伫咧后台惊招咯，安尼喙手热了有法度出台，啊未出台就要先喊声先叫界啊，毋是已经来到台前啊，热了才知影讲手底空的，喙手摕伫咧倒手啦，啊你毋做哪开台？所以戏班还佫有一句俗语话，讲熟戏跋落病骹。对呢，已经足熟悉戏，骹步踏了无好煞跋落病骹，这做啥？或者已经真熟手的工课，你煞咧犯不该犯的错误。这拄啊甲即句做戏做甲老，喙手摕伫手头，解说意思真接近。啊，社会变迁，食老的俗语几落句，解文说理，你继续听堂，继续看教，各种人继续整理，继续一句一句。含你互相研究甲探讨。